啊，兄弟们！我靠，吹大风了，全部吹掉了！我操！挑战龙江钓鱼生存30天，今天已经来到第3天了，兄弟们不用起太早，早上也钓不到鱼，还不如多睡一会，肚子还不饿，睡着了。不带其他食物，就靠吃鱼为生啊！这30天也没有物资可以换啊。早上捡到一条鱼，把在长缸挂玉米，丢在水里守了一夜。早上捡到一条鱼，哈哈哈哈！大老飞呀，够吃了！今天用油煎一下。哦耶！开饭了，各位老板，煮的窝料鱼不成我事没毛病。来，各位老板先吃鱼啊，这玉米是好吃的，看兄弟们，今天换了一个有流水的位置啊，看山泉水从这里流下来啊，它是一个出水口啊，这里溶氧量比较高，鱼儿经常来这里。今天能钓到，绝对是个神仙位置啊！咱们就钓这个位置。饵料有氧青春复兴 ，OK， 咱们就不打窝，直接抽窝，边钓边抽。鱼竿钟馗太白2代7米2，我也去。稍微把钓位上换过来点，那里水太浅了。边钓边抽，又换到这里来了，一天换了3个钓位，这怎么得了啊？看这个天要下雨了，得把这个排水给挖一下。OK， 就这样，四面都挖好了，不惧风雨的，完美。前面就不用挖了，就这样吧。来了，小翘嘴一尾，来了，你翘，来了，钓到一个小黄辣丁啊，哈哈，好小啊，把它放了吧，太小了。去，完了啊，兄弟们，我靠！吹大风了，全部吹掉了！我操！废了，这个庇护所废了，风太大了，废了，兄弟们，淋雨把东西给搬了，全部搬到车上来了，帐篷差点被那个风给吹掉了，那个篷布已经被撕坏了，完了，彻底完蛋了！这一次求生，看这个篷布已经被撕裂了，这个是重新靠近的风，重新打进去的，之前的已经被吹，之前的已经断掉了，看裂了，这个也裂了，全部，哇，这个风太大了，我操，把东西全部搬到车上去了，现在要不了了，这个篷布已经撕裂了，撕裂了，如果再吹一次的话，彻底废了。废了！现在雨到停了，风也停了，但是我的家也毁了。还好车子不远，把它全部丢到车上了。兄弟们，今天下午刮大风下大雨啊，好好的天气瞬间就黑了下来，把我的庇护所都吹毁啊，全部吹没了。今晚只能睡在车子里了。这次荒野求生给我搞得心累啊！不说了，心情不好啊，我们明天见。